江水低吟，鲟鱼穿梭。湖北宜昌是长江上中游的分界点，这里也是中华鲟繁殖群体的主要栖息地，对中华鲟的物种延续起着关键性的作用。中华鲟是地球上最古老的脊椎动物之一，距今已有 1.4 亿年历史，是国家一级野生保护动物和长江珍稀特有鱼类保护的旗舰型物种。今年3月，10万尾中华鲟在湖北省宜昌市胭脂园长江珍稀鱼类放流点放归长江，这是三峡集团联合国内相关中华鲟保护机构连续第68次开展流域化中华鲟放流。三峡集团中华鲟研究所总工程师姜伟说，近几年我们实施这个长江大保护以来，通过我们监测数据就表明它入海的这个比例呢，其实得到了大幅提升，现在平均的这个入海比例大概是60%到70%的水平，最高的时候我们监测到入海比例是73%，绝大部分的鱼都能顺利的这个到达海洋里边。江水潺潺，江豚戏水。今年4月24号，在长江洪湖江段，来自长江天鹅洲故道的4头迁地保护长江江豚成功放归进入长江，这是我国首次开展迁地保护长江江豚野化放归工作。农业农村部长江流域渔政监督管理办公室处长吴建平说，我们在这里把江豚野化放归，是推动迁地群体重新回归长江的第一步，开展长江江豚野化放归活动，将为建立迁地保护群体、可持续补充自然群体常态机制提供有益的实践基础和科学的基础支撑。建新家更要护老家，就地保护重在采取措施为长江江豚野外繁衍营造良好生存空间。长江江豚研究专家、中国科学院水生生物研究所研究员王丁说，搞长江江豚的保护，那实际上就搞长江大保护，也就是长江江豚保护呢，是长江大保护的一个重要的抓手或者一个突破口，就是就地是根本，利用它的基地去保护，这是根本措施。今年初，农业农村部发布2022年全流域长江江豚科学考察结果，长江江豚数量为1249头，与2017年的1012头相比，5年间，长江江豚的数量增加了23.42%。王丁说：“只要我们科学的保护长江大保护，一定会给长江江豚的保护带来一个美好的一个明天。”江水悠扬，鸟儿歌唱。位于长江入海口的崇明岛是我国第三大岛，岛的最东段是崇明东滩鸟类国家级自然保护区，这里是亚太地区候鸟迁徙路线的重要组成部分。上世纪90年代，崇明东滩这一鸟类迁徙路上的国际加油站也曾面临巨大的生态危机。近年来，随着一系列生态修复项目的实施和长江大保护举措的落地，东滩的生态环境逐步修复，候鸟数量连年攀升。崇明东滩鸟类国家级自然保护区负责人钮栋梁说，保护区是1998年成立啊，所以说我们这个小天鹅的数量是创了我们保护区成立以来的新高，越来越多，说明我们的生态环境越来越好。江水澎湃，悠悠鹿鸣。2022年，上海首个麋鹿野放栖息地在崇明区新村乡建成。麋鹿栖息区除了有麋鹿喜爱的泥潭环境、生态湿地景观、芦苇滩等，还营造了具有自然野趣的沼泽湿地景观，并起到水质净化的作用。上海雨月水生态资源保护与发展中心负责人战立说，崇明是上海的一个生态屏障啊，对于长江流域来说，我们觉得一个濒危灭绝的物种能够在这里繁衍生息，也充分说明了上海整个生态领域的一个慢慢的完善。麋鹿还是有很重要的一个代表性的作用。长江之声，奔腾不息，中华鲟
江豚、麋鹿等物种像流动的音符，轻轻演奏着生态的乐章。在这首大自然的交响诗里，长江正日益焕发出生态优先、绿色发展的新颜。